昨天住了一个桥洞的江景房，这个桥洞的话风景非常好。这个桥洞底下是一个悬崖，底下这个江叫雅鲁藏布江，这也是我人生中第一次住到这么好的一个风景的一个桥洞，并且这个桥洞没有粑粑，还是非常幸运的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大家好，我是李涵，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。昨天晚上的风非常大，所以说昨天晚上的话只能住桥洞。还有就是我没什么燃料了，如果不住桥洞的话，在外面的话生火是不敢生的，因为这个草太黄了。今天的天气非常好，蓝天白云。如果我昨天不住桥洞的话，今天把太阳板拿出来刚好能充电。我的电也快不够用了，现在已经7、8天了，所以说过个几天的话，可能要在原地停一天，用太阳板充1天电，不然的话电不够用。我们现在的话先收拾东西吧，自行车等一下把它扛上去。昨天晚上刮很大的风，所以说我用石头把这个帐篷给压了一下，不压的话帐篷都吹跑了。咱们把这个石头搬一下。东西已经收好了，我们把它搬上去吧。住桥洞的话，就是有点不方便，就是东西要往上面搬。东西已经收好了，我们出发了。平安，坐好了，坐好了，我们出发。走了 ，Go！ Go！ 这些饭馆都没有人。以前这个地方绝对很繁华。都是没有人呢。那现在的人都去哪儿了？都走旁边那个高速了。在这个饭店老板这里接点水。好，过一下，谢谢。哦，好，好，谢谢。哇，打算搞个漏斗，很专业。好，谢谢。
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不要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多了拖不动。谢谢。你跑哪去了？我要去阿里，哪里的？冈仁波齐。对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谢谢，谢谢，再见啊。再见，再见啊，拜拜。前面在刮沙尘暴，刮得非常大，但那个地方都已经白了。完全是两个极端天气。前面这边的话是刮严重的沙尘暴，那边沙尘暴非常大，但是这边呢就是蓝天白云。我肯定希望我路过这边吧，那边的话太恐怖了。哎呀！好大的沙尘暴啊！哇塞！哇！哇，还有好多羊啊！你们数一数这个羊有多少？我估计有上千只吧。这么多羊啊！这肯定是大户人家，不知道一只羊能卖多少钱？这1000只，你们算一算多少钱？哎呀，羡慕！往前出发吧！骑行最怕的就是大风。别打了。2个小牛在打架。现在是6点半，我们现在去找个露营地。现在已经是晚上的7点钟了。今天的露营地就在这个田里边吧，那里还块空地，还没有耕种吧。我们现在的话，把车推下来吧。
帐篷已经搭好了，朋友们。我这个自行车还是蛮好看的啊，是不是？朋友们，这就是今天的伙食。今天打算炒2个菜，啊，一菜一汤。青椒炒香干，其实香干的话也是一个蛋白的，和肉一样。第二是西红柿炖鸡蛋吧。